娘，这个天怪暖和嘞，咱赏我吃啥呀？乖，别急赏我，给你做个稀罕物——方便面天方的麻辣味，脆酥香香的很。真嘞？娘，是天方的吗？俺同学说天方方便面脆酥香，可好吃咧。娘好香啊，比俺想象的还香，啥时候能吃呀？好了好了，小馋猫，今天让你吃个够。娘，太好吃了，比干吃还香，这麻辣味真好吃。慢点吃，没人跟你抢，不够娘再给你泡一包南街村的味儿也中。娘，这个思美特的方便面也很好吃。吃吧，不够吃再买。